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聊一聊我2月份账户收益的情况，还有现在的持仓以及3月份的计划。2月份是一个波动非常剧烈的月份，特别是我们看到 SPY 从最高点然后一直下滑到周五晚上反抽结束。在 SPY 指数上看到不明显，然后看一些炒作的一些股吧，比如说 RX，这个波动幅度是很大的，还有 SMCI，这个波动幅度也比较大。如果是在2月份没有在恰当的时间买入的时候，是有问题的。我大概也是在2月下旬的时候看到这个消息，所以我就没有做科技股了。我的成交单大概是这个样子，在2月份实际上做的不多。我最开始 B 站的时候就做低吸嘛，然后在15块钱左右，这个时候就做了一做低吸，然后在17块钱去卖出。但是 B 站的这个价格现在已经涨得比较高了，我是抓住了前面的那一波做差价，但是后面的增长没有抓住。B 站做完了之后，我是做了美国航空公司的一个用日内价差的策略，做过一次，就25号的时候，然后做完之后就走掉了，稍微有一点盈利，整个的盈利到55到58，大概盈利了几美元。我在另外一个视频中间提到过这个事情。如果是说我长期持有的时候，我已经判断出了美国航空公司的下跌，最后还是有一些盈利了，只不过没有持有，最后就处理掉了。等这一段时间过后，我最后就把自己账户的持仓全部换成 SGOV 了，就是美国的短期国债。2月20号的时候，重新买入了 DG 这个公司的股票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大概是2月20号的情况。因为当时看到这个线段走的还不错，到演收尾已经快选择方向的时候去做的，结果不负众望，我在2月20号的时候买，后面有一个3个点的涨幅，当时觉得还挺高兴的。结果第二天涨幅没有继续拉，后面一天直接一根大阴线下来，大概跌了6、7个点，也就是从最高的话79块钱左右，一直跌到73块钱左右。当时我做的策略就是在73块钱左右的时候，我回手补了一下，在2月7号的时候补了50股，然后我的正股的持有应该是有100股。在它下跌的过程中间，我随时做了一张 cover 的 call， 当时 cover 的 call 的价格是3.15，这个 cover 的 call 我选的是今年的3月25号到期，也就是差不多1个月左右的 cover 的 call， 想收点权利金。但是这个 cover 的 call 当时补的时候有一点问题的，是在最低点补的 cover 的 call， 实际上权利金收不了多少。当时我预计了它的那个 strike 的 price， 当时我是预计到每股$78的时候可以收到权利金。在这儿就是 DG 的全部持仓，到现在有100股正股，然后正股的价格大概是在4.2左右。这个 cover 的 call 的持仓
是在3.15美金左右，但是它现在市场价是在2.9左右。这一边实际上是正股稍微下跌，然后卡尔的库有增长，但是这个价格比之前它的正股价格$79肯定是少多了。这么算下来的话，整个2月份我的账户值是没有亏的，还是有赚的，但是赚的比较少，不如炒科技股那样几十% 的涨幅，也不如炒科技股的烂库那样有的会几倍，算是一个非常稳健的情况。那我接下来想一下DG，当时为什么我要去做 Call Call？ 因为当时想着它已经6个点打下去了，这下会盘整一段时间，那我就还不如老老实实的持正股去收权利金，所以是后来补了一个 Call Call 上去了。看一下这个 Call Call 的分析，如果是今天的话，它的到达$75，我有60几美金的收益，如果卖出的话。但是如果是到达$78的话，至少有$200多的收益。如果是到期的时候在$78之上呢，我大概有$600多的收益。实际上这个收益的话，比我的总投资7000多块钱，也就有10%的收益了，这种收益还是不错的。但是前提要判断 DG 的这个公司，它是否在3月22号这个时候能够到$78。这个是它的日线的情况，日线它实际上按均线理论来说，它短期均线走的差不多了，在中长期均线这儿，它有一个短期掉头的情况。我一直觉得后面的这个大幅的6个点的下跌是受大盘指数的拖累，因为我没有查到这个股票最新的一个信息。然后看一下它的周线，它的周线也是在短期的这个底部，也很可能去盘整，没有大幅的增长。后面我还得看一下它的月线，它的月线在 MACD 在拐角还是没有增长，也就是短期之内它会有一些振幅，也许会有一些上拉，但是并不是它大幅上拉的好的时机。而且现在零售业也面临着很多冲击，这是我现在的理解。从基本面上，我查了一些资料。首先 Dollar General DG 的这个股票，它本来是美国的一家连锁折扣店，还是以线下为生的。从93年开始，这个里面说了它的许多的历史发展，我感觉起来是一个稳步的有收益的公司。但是它按它的月线的角度，大家会看到在2020年到23年的时候会有增长，但是后面23年过后突然下跌了。这一部分那就意味着现在的电商的冲击对它的冲击力度非常大的。我们通过财务报表也能看出来，然后在 Google Finance 里面去打开这只股票，能够看到它的收入，它大部分都是线下的收入，网络的收入基本上占很少一部分。如果按季度来表现的话，它的线下收入是非常稳定的。我们再看一下它的整个的资产的情况，在按季度分的话也是非常平均的，没有大的波动，就是它的债务是属于一个比较平稳的状态。但是它的网络收入
在比较减少。这个我觉得它的客流量冲击比较大造成的，但它每年的年化的收入是比较稳定的。这个里面还有另外一个点需要注意，就是它到去年的10月份的时候，它的整个的网络的现金流出现了一个巨大的落差，到现在已经是负的现金流了。这种落差的情况很可能就是它的网络需要扩张，然后固定成本要支出现金流就会有点问题。这种情况下，它未来的现金流应该会好一点。我们看它日均的22年是最差的，到慢慢23年、24年再恢复了，到后面也许会变好。就是从中长期来看，应该不属于一个非常差的票，这样我就持有了。现在的这个样子就是这样。这个股票的话，如果做 cover 的 call，到现在为止账面的收益大概是$10左右。虽然说这个$10左右不算什么大数字，但是也碰巧躲避了科技股的下跌。因为 SPY 和 QQQ 的震荡，我现在也搞不清楚，不知道以后会发生什么。也许它处于下跌阶段，我自己感觉还是持有于这只股票会稍微好一点。它应该是在几号啊？在3月13号左右，它有它的年报的然后在3月13号左右还可以收到派息，还有一点派息。那现在我就暂时不管这个票了，等3月13号之后再看情况。顺便利用周六周日的这些时间收敛权利金嘛。那对3月份我这边的计划是，假设是到3月底的时候，第一季的这个票，按照 Analyze 这边的预估，我能够收到$600多，我就用这$600多去做一些高波动的浪扩去了。我如果说$100做一次的话，我可以做6次，这个完全是我利息之外的操作，这样是不损失任何本金的。当时我为什么选3月25号？当时是3.15，这个刚好是按它市价买的。实际上，在于期权的那个 ask bid 之间差距非常大的时候，如果是按市价买，是非常吃亏的。以后会注意这个问题，因为我的成本价大概在75左右嘛，我对它也没抱太大的期望，就选了78。如果是说后面大盘的跌幅不是这么大，然后还有大概1个月的恢复期的话，我觉得到78的价格应该是不算困难的。如果是说这支票最后74还在往下跌的话，我后面会把这个 call 的 call 权利金收完之后，我再去做新的 call 的 call，就滚到下方，然后还是保持那100股的正股不变，会采取这种操作方式。这大概是我2月份的这个情况。就是如果是有人觉得自己投机的力度比较强啊，几天收权利金可以收7天呐，或者是14天左右，在这个比如说76啊、77这个价位收这个权利金，这样实际上比我收权利金收的会多一点。那第一季的这个票，我自己也做一下反省，因为我当时看一下买的这个期权的情况，
然后以分钟来看，实际上这个78的这个期权，它的交易量非常少的，所以当我3.14去买的时候，插在中间不好去买。但是如果是说我们以整数的关口去做的话，会非常好。比如说我做80的，然后看一下80的权利金会是什么样子的。会看到80的在日线上，它会有一个比较多的时间。对，它是在8月30号就开始做了，然后在这儿会有一个大波动，自己在这儿做蓝扩，在这个压力位的时候自己做 sell 都行。我的意思是，如果是选整数双关口，比如说75、80这个价位，尽量的选这个价位操作，不要选我这个78的这个价位，这个是反省的嘛。然后不要用市价去交易，自己最好去用定价去交易，这样的成功率会高一点。我现在的计划就是等 AMC 啊，等 SMCI 啊，还有等特斯拉啊，这些能够跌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，我就直接去做浪扩了。现在的 SPY 和 QQQ 这两个票到底现在是不是完全回补了？我自己心里也不太清楚。但是应该来说，短期的话是有一个回抽的。当然，有人也做 SPY 和 QQ 的浪扩，也赚钱赚的非常多啊。等过2天的时候，我尝试一下。我最怕的就是出现这种情况，它这下杀这么多，一个反弹还会继续下杀，然后 MACD 的这个线它还在下行阶段。我们比较一下这段时间呢，它下杀的非常惨，所以我现在还不敢贸然进入。如果要进入，也只能是做日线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我后面一段时间会同步一下我3月份的这些持股及分析的信息。谢谢大家。